九十号墓是考古队进入发掘现场以来发现最大的一座墓葬，出土文物也最为丰富。墓里的随葬品几乎将墓床周围填满了，其中有陶罐、木盆、马佩头、弓箭、箭袋等等。考古人员初步判断，墓主人是一个40岁左右的男性。此人仰身平卧，下肢缺失，遗骸相当凌乱，这让考古人员感到十分奇怪。墓中随葬的文物并没有被扰乱过，为什么墓主人的遗骸残缺不全呢？更不可思议的是，在尸床的西南角还有一具人骨架，这具人骨架仿佛是胡乱堆放在那里，骨骼竟然都不在生理解剖的位置，但从那些骨骼来看，又好像是坐在那里被埋葬的。从头骨判断，这是一具成年女性的骨架，难道这又是一个殉葬者吗？就在考古队带着种种疑问对九十号墓里的随葬文物进行拍照、绘图、编号、登记的时候，考古人员又有了一个意外发现。九十号墓里出土的这件器物叫箜篌，用整块胡杨刻挖而成，经过打磨抛光，由音箱、井、弦、弦杆组成，基本完整，音箱、井杆连为一体，通常61厘米。音箱口蒙羊皮，琴弦仅存一根，弦轴上有5道细弦的磨痕。从残存的琴弦来看，这是用羊肠衣制成的。这可是一件宝贝啊，这是一个古老的乐器，木制的。我们在中原啊，我们一般叫它叫箜篌，它起源于西亚一带，就是在那个埃及啊，什么这些巴比伦啊，都发现了壁画里头发现有这种箜篌的形式。汉代的时候呢，从这个中亚传到我国中原地区。在汉唐时代呢，作为宫廷的乐器很受推崇。箜篌历史悠久，源远流长，是世界上最古老的乐器之一。据《通典》记载，箜篌胡乐也，汉灵帝好之，体屈而长，22弦，束抱于怀中，而两手齐奏，俗谓拨箜篌。目前发现最早的箜篌实物是在伊拉克，距今已有4500多年的历史了。箜篌在古代的亚述、巴比伦、埃及、希腊等地十分流行，大约在西汉以后通过丝绸之路传入中国中原地区，并逐渐演变成了现在的竖琴。但是鄯善阳海九十号墓发现箜篌却是一个奇迹。九十号墓经北京大学文博学院碳14测定为公元前800年，这说明在距今2800多年前，箜篌就已经传入新疆，这比汉文献记载提前了700多年。既然箜篌是一种乐器，难道九十号墓主是一位乐师吗？为了验证这一判断，考古人员仿制了这件箜篌，现在收藏于吐鲁番博物馆。
这件仿制的箜篌从材料、工艺及造型特点完全是按照鄯善洋海古墓出土的箜篌样式制作的。但是这件仿制的箜篌却演奏不出美妙的音乐，只能发出单调的声音。那么在古代，这么一件流传甚广的乐器弹奏不出美妙的旋律，还能有什么作用呢？有的学者认为呢，这种箜篌呢，它不是作为演奏用的，它是作为一个伴奏的这种打节奏。吕恩国分析，这种箜篌最初可能是作为宗教法器使用的，是一种沟通人间和天堂的信息工具。因此他初步判断90号墓主可能就是一位宗教人士。但是也有专家认为，箜篌最初既然是用于打节奏，那也是伴奏的一种形式，所以也不排除90号墓主是一位乐师。90号墓主到底是乐师还是宗教人士？考古队只能期待更多的发现，揭开他的身份之谜。在90号墓出土的文物中，除了箜篌之外，还有许多有价值的文物出现，特别是墓里随葬的一个小皮篓，引起了考古队的高度重视。尤其是在他的那个左肩部随葬了一个皮篓，里边全部装的不知名的一种植物，那么那个叶子啊和种子都绿绿的颜色，就是好像是新的一样。皮篓用细密的皮绳和棘棘草编制而成，纹路细密而又精致。出土时，皮篓内装满了绿色植物，像是晾干的香菜。此外，在墓主人脚底还随葬了一个大木臼，里面同样也装着一些绿色植物，而且这些植物像是被捣碎过。这个木臼用整块原木刻挖而成，乌黑发亮，表明曾经长期使用过。木臼底部已经被磨穿，很显然这个木臼是专门用作捣碎这种植物使用的。这使考古人员感到奇怪，墓里为什么要随葬这些东西呢？而且在同一个墓的两个容器里都装了这样的植物，说明它的重要性。如果弄清楚它的本来面目，也许就能够揭开90号墓主的身份之谜了。2004年9月，中国科学院研究生院的博士研究生蒋洪恩应吐鲁番文物局的邀请，参加了相关的学术研讨会，对鄯善洋海古墓出土的一些未知名植物进行科学鉴定和研究。蒋洪恩经过与多种植物种子外观比较，发现他们提取的标本与大麻种子很相似。大麻原产地印度，后来传入波斯及阿拉伯等许多国家，适合在干旱温暖的环境种植。它的用途是，籽可以榨油，茎干表皮可以制成纤维织布或拧成麻绳，用于生产。但是
鄯善阳海古墓出土的许多衣服和衣服残片没有发现麻制品，只有毛织品。这从另一个角度说明，90号墓里随葬的大麻不是用于织布，而一定有它特殊的用途。这个画面是在显微镜下拍摄的大麻叶子，大麻叶子上的这些短毛就是大麻的腺体，它可以分泌出一种名叫四氢大麻酚的化学物质。四氢大麻酚是一种毒品，它的毒性仅次于罂粟和可卡因，人吸食了它就会处于致幻状态，导致意识错乱和行为失控。这一发现让蒋洪恩更加迷惑，难道在2800多年前阳海人就吸食大麻吗？为了解开这些谜团，蒋洪恩查阅了大量的史书典籍，企图从中找到一点相关的线索。经过几个月的搜寻，蒋洪恩终于在古希腊历史学家希罗多德撰写的《历史》一书中发现了这样一段记载：塞西亚人结束了对去世首领的葬礼或祭祀以后，他们便开始对自身进行清洁活动。他们首先用3根木棍搭起一个支架，然后在上面覆盖几块毛毡搭起一个帐篷。帐篷中间放置一个金属盘子，盘子中放入一些烧红的